最近呢，这个小鸟反攻大鹅，引起了不少人的这个讨论议论啊。有不少人认为啊，就是这个小鸟反攻大鹅，把军队开进大鹅境内啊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找死啊！用不了多长时间，大鹅就会把这个乌克兰的军队啊包了饺子，全部消灭。那么这种说法有没有道理呢？难道这个小鸟把这个军队攻入到大鹅境内，就是为了让大鹅把自己包了饺子吗？问题恐怕不是这么简单嘛。那么小鸟反攻大鹅，进攻大鹅，它是出于什么目的呢？我认为大概有这么几种目的。第一个，彰显自己不服大鹅，就是不服大鹅啊！你这个大鹅不是大吗？不是军队多吗？不是瞧不上看不上小鸟吗？今天呢，我这个小鸟就偏偏的进攻你大鹅，反攻你大鹅我就是不服你大鹅这是小鸟反攻大鹅，就是为了说明显示自己不服大鹅，这是第一个目的。第二个目的呢，就是羞辱大鹅。羞辱大鹅，多少年来只有你大鹅侵犯进攻别国的份儿，周围的小国没有一个小国敢主动的进攻你大鹅的。今天我小鸟就要进攻一下你的大鹅，就要占领你大鹅一块地方，我看看你大鹅如之何。这就是羞辱大鹅，羞辱大鹅。第三个目的就是挑逗大鹅挑逗大鹅。你这个大鹅不是在这个乌东四周，在这个克里米亚排兵布阵，自认为你是铜墙铁壁，固若金汤。你进攻我这个小鸟，我小鸟现在还要进攻你大鹅，就是要占领你大鹅一块地方，我看看你怎么办我就是要挑逗你。这是第三个目的。那么第四个目的呢，就是动摇大鹅。动摇大鹅是吧？你现在大鹅占领这个乌东四周，占领克里米亚你觉着你自己固若金汤，铜墙铁壁这个乌东四周，这个克里米亚我是占定了，不让占也得占，我非要占，坚决要占到底。现在呢，这个小鸟反过来进攻大鹅的土地我看你管不管，阻击不阻击。你要是不阻击不管的话，我这个战果还要继续扩大。现在不是占了你这个1000多平方公里吗？将来要占领你1500多、2000多，甚至3000多、4000多。我就是要动摇你大鹅，侵吞我乌东四周的这个信心，动摇你你不从我这个乌东四周，从这个克里米亚撤军，我在这边就要一个劲儿的进攻你大鹅本土，占领你大鹅更多的土地。这就是动摇大鹅，侵吞侵占乌东四周的这个信心。第五个目的就是硬刚大鹅，强怼大鹅你占领我的乌东四周占领我的克里米亚，我就要占领你大鹅更多的领土。你过来阻击我围困我，我就跟你硬刚，看看到底谁的军队硬气，谁的战斗力更强。这就是硬刚大鹅。第六个目的呢，就是颠覆大鹅。怎么颠覆大鹅呢？你占领我的乌东四周，占领我的克里米亚，我反过来占领你的库尔斯克，占领你更多的土地。你要是不管，
我就继续占领大俄更多的土地，乃至进攻莫斯科，围困莫斯科。到那时啊，我就通过这个舆论战、宣传战，宣布你普京啊逃离了莫斯科，已经失去了对大俄的实际控制力。到那时啊，我就帮助大俄建立新的政府啊，建立亲乌亲北约的政府，跟这个小鸟签订停战协议，把这个普大帝啊赶下台。总而言之啊，我认为啊，这个小鸟这次竟然反攻大俄的领土，他有这几方面的目的。第一个是啊，不服大俄；第二个是骚扰大俄；第三个是羞辱大俄；第四个是动摇大俄；第五个是硬刚大俄；第六个是颠覆大俄。我认为啊，小鸟反攻大俄的目的啊，不外这6个。